我们现在来到了英国大陆的最南端，也就是 Lizards Point。我们现在要朝那个方向走 ，Let's go！ 我们来看一下地图。现在我们把车停在 Lizards Point Car Park。这个停车场还挺大的，但是要知道进来的路呢非常的窄，所以要小心。现在我们的计划是走到英国大陆最南端的那个点去看看。知道今天会下雨，但是没有料到天这么黑，而且这风好大，简直可以用咆哮来形容。现在来到了一条分岔路，可以选择用梯阶，也可以选择没有梯阶的那条路。最后我们选择了用梯阶，原因是昨天晚上下了一整夜的雨，另外一条路呢又滑又湿。大風之中，我哋行咗5分鐘，終於行到嚟呢度啦。我哋之前係喺卡巴嗰度開始㗎。Lizards Point 有着非常震撼的自然景观，除此之外，这里也是各式各样的野花、鸟类，还有海洋生物的栖生地。呢個就係喺嗰邊咧最南部嘅一個咖啡館。如果想食嘢嘅話，喺度試下啦。我們要在這裡分道揚鑣，我就繼續呢走這個 South West Coast Path。我去睇翻杯咖啡先啦，真係一陣去再見啦。OK。我繼續走 South West Coast Path。Lizards Point 名字的由来跟 lizard 蜥蜴一点关系都没有，它的名称来自古老的空沃语 lizard， 意思是堡垒。到这里徒步是其中一件我一直很想做的事情。本来觉得以今天的天气应该不可能达成，但是天空竟然开了一扇窗，天气突然转晴，太阳还冒出了个头来。挣扎了片刻，决定立刻执行。这里有着一望无际的景观，可以欣赏到广阔的海景。它也是空沃观赏海洋野生动物的最佳地点之一，每年都能看到海豚、鲨鱼、海豹和大量的海鸟。这里也有着特别的植物，
尤其是在夏天的时候，整个悬崖会给多肉植物覆盖，一整片呈鲜艳的粉红或者是黄色，很是好看。在英国看到 Acorn 的标志，就表示这是一条长距离的徒步人行道，所以沿着英国西南海岸线可以一直看到这个标志。同一时间还会在标志附近看到箭头，不同颜色的箭头代表着不同的行驶权限。黄色箭头表示这是一条公共小径，只能由步行者使用。蓝色箭头用于公共马道，步行、骑马或者是骑自行车者都可以使用。红色或者是黑色的箭头表示该小道是公共小路，除了步行、骑马或者骑自行车，机动车辆也可以使用。现在下大雨了，好，我们继续。有咩好得過喺度嘆翻杯茶，同埋食翻個三文治呢？仲有可以欣賞埋咁靚個海景添。食完啦，幾值得㗎嘛？環境都唔錯。最少唔使淋水啦。雨可能就嚟會停啦，可能要過去載下去先。哇，刚才下了一场非常大的雨，连续下了差不多5分钟吧，我现在整个人都湿了。风好大，而且因为是走在悬崖的边上，下这么大的雨，路面变得非常的滑，有一定的危险性。我的建议就是尽量选在天气好的时候才过来。
刚才雨势太大，有一段路寸步难行，拖慢了进度。我用了将近1个小时才到达目的地 Cannons Cove。 好了，我现在要开始往回跑了。除了刚才所说关于 Lizard Point 的特点，这里还有很多很漂亮的沙滩。如果决定要来探索英国大陆最南端，你肯定会找到适合你的活动。这趟旅程不可能乏味。濕啊！哇，乾啊！我们刚才从 Lizard Point 出发，所以 Lizard Point 应该是在这里，还要2 kilometers。然后一路呢，我就走到了 Cannons Cove， 然后现在我们把车停在这里。好，我被接走了，所以这一条就是英国大陆最南端的路。今天我们走了，它全长呢其实不是太长，可能差不多5到6公里吧。你走了，你看，虽然天公不作美，但是这也让我看到了，也经历了和之前很不一样的英国西南海岸线。漫无边际的大海，波澜壮阔，咆哮的大风仿佛在向我细诉这里的过往。我喜欢大自然，它能够让我慢下脚步，也让我懂得谦卑，了解我是何等的渺小。今天很开心，做了自己想做的一件事。对了，用结尾来记录为了拍摄这些美景，自己来来回回的跑了多少回。好了，我们就此告别，下个景点再见，拜。